在之前体验过青鸾之后呢，我对竹林鸟的产品还是颇具好感的。毕竟呢，远超同价位的配置，加上丰富的可玩性，再加独特的声音走向呢，都是非常鲜明的品牌烙印。然而看到这条不到100的双滑，并且体验之后呢，我只能感叹，还有高手。K 节目想要资金欢迎回到各界开讲。那开门见山的说啊，在3.5毫米和 Type C 两种规格下呢，我个人建议啊，直接选 Type C 就好。两者之间的声音呢，大差不差，但 C 口啊，在当下的使用环境里呢，泛用性的确更好。那说起来啊，看到双滑这个名字吧，可能许多人会冒出这个画面，就让这一轮月华照彻万川。不过我想到的呢是这句白居易的《长相思别情》里，9月西风新，月冷霜华凝。这一点呢，也体现在内容物和外观上。2套定制的硅胶耳套加1套记忆海绵耳套，再加一个收纳袋，加一个领夹。虽然秉持着竹林鸟一贯的量大管饱原则，不过呢，放在100元以内的价位里啊，那真的是不讲武德。不过这里啊，提个建议，2组不同的硅胶套呢，最好能在包装上做一个标识，以帮助更好的区分功能。那在造型上，双滑就比较古朴，以灰色作为主体的底色，搭配上亮银色的边框，以及低胶的 logo 作为点缀，整体呢还是比较素雅的。另外，耳机本体呢比较轻量化，佩戴体验感呢也挺不错的。至于硬件上，10毫米的外磁式动圈，加上女磁式的高磁度，再加上 LCP 的液晶振膜，按你们这种卷法呢，哪天在这价位里要是能看到圈点或者静电平板之类的组合吧，我都能毫不意外了。而在声音上呢，这个价位的产品主要还是一个取舍的问题。一般打着我全都要的旗号的，基本都是一眼定帧、鉴定为G的存在。那跟许多品牌呢选择低频醇厚、中频保底的做法不同，双滑呢主要还是以中高频的轻量为主，那整体的表现算是挺干净的。具体来说啊，在3频的分离度和解析力上，双滑的表现呢确实不错。这一点呢，在这个价位的产品里会比较难得。人声部分呢没有特别的靠前，对于口型和齿音呢也有着比较好的掌控。就比如孟非传的不值得，不论是3个人的和声呢，还是不同的声部，双滑呢都有着比较不错的控制力。那得益于中高频的良好表现呢，对于弦乐呢有着比较扎实的凸显，线条感呢也很凝练。不过嘛，缺点也不能忽略，低频的下减和回弹呢就相对薄弱。当然，这可以通过比如更换低频套啊，以及前端进行低能补强。但终究啊，对于以摇滚或是重视贝斯所呈现的曲风为主的用户呢，确实不太适合。其实啊，双滑的调音呢，我觉得还是会更适合大多数人。比如适当的削弱低音，强调中高频的表现，会营造出比较清晰开阔的声音风格。那在办公室里听听歌呢，感觉会更轻松。甚至啊，我觉得双滑呢会很适合中老年人以及专职司机这俩很少被 HiFi 领域关注到的群体。他们呢其实也是需要这样的声音风格的。讲真的，在消费结构已然发生变动的当下呢，不仅是竹林鸟，更多的 HiFi 品牌们呢是否应该考虑一下主动求变，以适配更多的人群呢？反正嘛，这卷的程度已经可以让更多人享受到好音质了。那 OK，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和建议，欢迎在评论转发里和我交流，也欢迎给个一键3连。这里是开讲，咱们下期再见啦。